浪姐三的规则太残酷了。每一次公演后，势力同盟中个人喜好度最低的就会被淘汰。第一次公演的结局是奈英同盟输了，这样按照名单来说，吴莫愁和黄小磊就要离开了。将心比心，刚开始就要走，这着实不好受，难怪吴莫愁当时就眼含泪水。乐观的黄小磊，要说还是黄小磊稳得住，他面带笑意，云淡风轻，一边安慰吴莫愁，一边还要组织语言。黄小磊说，挺好的，我们完成了自己的使命，将最难破的浪打开了。接下来黄小磊读完心愿卡后，就邀请谭维维一起唱起了康定情歌，好几位姐姐还主动当起了伴舞。由此可见，黄小磊的人缘非常好，特别招人喜欢，而且同期的弹幕中也全都是赞美之词。不得不说，黄小磊的境界确实高，拿得起放得下，明白这一切都是命中注定。既然无法改变，那就坦然接受，将离开的悲伤转换成欢乐的记忆，又何乐而不为呢？不舍得吴莫愁，相比起黄小磊的欢乐收尾，吴莫愁的表现就让所有人都深切感受到了他对这个舞台的不舍。刚开始他雄心勃勃，要当队长，想要在这里大干一场，期望能够再火一把，结果却是如此残酷，完全超出了他的预料。对于吴莫愁的失控，黄小磊很理解。作为黄小磊而言，他的主业是演员，离开了浪姐的舞台，他还能去拍戏聚人气。但吴莫愁是歌手，在公开平台曝光的机会远低于演员，所以他才会如此难受。况且从观众的弹幕来看，吴莫愁还是非常受欢迎的。在吴莫愁读自己的心愿卡时，许多姐姐都流下了眼泪，就连心直口快的奈英都抑制不住感伤。其实对于吴莫愁而言，只要来过就已经成功。姐姐们的第二次公开演出结束后，奈英同盟打败了宁静同盟，两者之间才相差12分。从四轮 PK 的得票数来看，很明显奈英同盟之所以会赢，全靠了谭维维与王心凌的山海。对于这样的结果也在意料之中，毕竟在浪姐三的所有姐姐中，这对组合可谓是占尽了天时地利人和。王心凌是这一季浪姐最先火出圈的姐姐，她的那首唱跳版的爱你一夜之间全网爆红。而谭维维的唱功在这个舞台除了奈英之外几乎无敌。这样一来，按照规则，宁静同盟中受喜爱度最低的一位姐姐就要被淘汰。这一次节目组还卖了一个关子，让宁静领着待定的赵英子、钟欣桐、刘恋、毛俊杰到入户花园领结果，最终赵英子被淘汰。不哭的赵英子。赵英子在得知自己被淘汰后表现得很勇敢，直言没事，真的没事。他说自己能够来这里算是走了狗屎运，已经很赚了。然而大家都明白，这是赵英子在故作坚强，毕竟来到这里的每一个姐姐都想走到最后。黄小磊和吴莫愁被淘汰时，网友们表示出来的都是遗憾和不舍，可是轮到赵英子时却是满屏幕的欢乐气氛，这着实让人大吃一惊。这其中有一句对宁静说的，我要忍住不要将快乐暴露在脸上，直接很不地道地笑了。不得不说这一届的观众太有才了。由此看来，赵英子真应该好好审视一下自己为何会被网友如此对待。浪姐三到目前为止已经完成了两次公演，共淘汰了三位姐姐，接下来还会有好几次公演，也将有更多的姐姐离开。说实话，浪姐这档综艺将30位多才多艺的姐姐聚合在一起 PK 真是够残酷的。当然越是残酷也会越有看点，观众也越喜欢。对于黄小磊、吴莫愁、赵英子的离开其实并不意外，毕竟这是一个全面展示自己的平台，除了舞台的表现力，还有许多综合因素影响着观众的投票。所以最后想说的是，作为公众人物拥有的影响力远高于普通人，特别是在公开平台上，一言一行都要慎重，传播正能量尤其重要。
否则有了机会，结果却适得其反，就不好了。